新年快乐，我是阿 K 拉。今年我会带着旗下的表演者一起参加台北电节的开幕活动，敬请大家拭目以待。2月8号，我们台北见 ，Happy New Year！新年快乐，我是阿 K 拉。今年我会带着旗下的表演者一起参加台北电节的开幕活动，敬请大家拭目以待。2月8号，我们台北见 ，Happy New Year！新年快乐，我是阿 K 拉。今年我会带着旗下的表演者一起参加台北电节的开幕活动，敬请大家拭目以待。2月8号，我们台北见 ，Happy New Year！